包装界大佬王老板来电话了，新下刀卡订单10个亿，要求快马加鞭，尽早干完。急得你像热锅上的蚂蚁团团转。别急，机械圈一哥来帮你。全新数控线锯机切割各种包装卡槽，内衬支撑轻松搞定。我是华州李文忠，一名天天研究怎样更好切割瓦楞纸板的天选打工人。更多机械内容关注主页资料。